吹云动，天不动，水退船已岸不应。刀切莲藕，丝不同。行，切吧。现在干啥呢？我给你到大街买了个梨，给你弄了梨给你跪里汤啊，哈那喉咙好。谁让你弄的？我不想哈。咋了？你看你感冒，这喉咙发炎都半月了也不好啊。我这喉咙就疙瘩给冒火了。就是啊，哈都好了。你会做？不会呀、那不是跟网上学的。这东西有啥会不会？只要想做，是不是？只要有心就算了。不想哈，我烫不切吧啊！终于弄都弄出来，你不还要谁喝？快去。哎，你哈吧，我不好哈呢。我有喉咙有大劲，快切吧啊！给你弄个啥不给我废气。不好哈，我可不哈。哈哈，中。在哪里流水？里头要好了啊，就带了卖的啊，我刚要了，可少手。看着也像那回事呀。说那话啊，有么人家是学做学学的，跟你说，尝尝看中不中？尝尝贴不贴？合不合你的胃口？怪贴的。贴吧，贴是炸糖了啊！我给你炸了几颗冰糖，行。我跟你说啊，以后我要是有病了，你会这样照顾我不会？我不会。你这人呀，那患难见真情的，你看你说那话啊！我不是给你开个玩笑，要是我不管你，要谁管你？你要不管我了，可回球了，贺梅也不管我啊！我平常对他太义，现在贺梅了。贺梅刚才不是写完字了，我通过来信我了，然后我上我到楼都得打5球，那这壶铁还来不反悔。这是烧软乎，烧到海来了。那不中你要不慢慢把它喝完啊，我把这糖给你熬了，看见没？都是黄色的，知不知道我啊？太狠了，都浓了。就是这浓的，越浓越好，你咋你都不懂。那有心啊。你赶紧哈把那锅里还有半锅的，以后把多含量大碗啊！我到那把喝没洗心，接着赶紧来家。OK， 不哈。我走了啊。我这梨也吃了。走了啊。